凉州词，王翰。唐代诗人王翰有一次被派到一个叫凉州的军营，遇上一场盛大的酒宴，葡萄美酒被倒进了精美的玉制酒杯，喝酒的时候阵阵琵琶声震兴助威。王翰说，如果我喝多了醉倒在战场上，你们可千万别笑我。自古以来出去打仗的人们又有几个能够平安回家呢？把酒喝光了再上战场吧。行军打仗往往是九死一生，将士们出发前喝酒作乐，其实是在为自己壮胆啊。我们把整首诗读一次吧。《凉州词》，王翰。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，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